乘客惊魂未定，拿起手机拍下在轨道上的荧幕，所有人列成一队，用走的到下一站，因为地震，环状线全线停驶。不止轨道上乘客撤离，底下交通也大乱。早上八点多正是尖峰时间，交通警察赶紧拉起封锁线，因为往上看这捷运高架竟然位移了。很摇的时候，他就突然那空很大一声，他不知道是捷运还是什么声音。附近摊商机车族全被吓到，这地点就在环状线板新站到中原站之间，捷运高架轨道出现位移错开状况，水管也直接悬空在不对的位置。我们这个钢梁是有局部有这个错开的一个状况，那现在可以现在比较明显的话就是说后面那个钢柱的那个下沿那个水管是有这个错开，应该是明天可以这个防落桥装置把它做好，初步的做好以后，我们就可以先恢复地面的交通。只是环状线才通车不到五年，双北地震级数五弱就出现状况，基本上可以达7级，7级以上的地震，国家的耐震的设计规范就是7级，所以说我们符合设计，这个结构上我们的设计是没问题。会坏，但是不会有危险是吗？现在目前还抓得住，所以说刚才你是有报告过，我们先临时固定主桥是没有坏的，那个上面那一只大梁是没有坏的，我们现在要换的是那个底下的支撑，盘式支撑。这盘式支撑本来就是过几年就是要更换。新北捷运公司统计，地震发生时轨道上有6辆列车，共约1300人，其中2位民众轻伤送医治疗，如今希望环状线妥善修复，别一震就不行了。三立新闻李正浩、朱冠宇、徐清，新北报道。